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咱今下载后要透过伫即个比赛书41章吼，也有大概几十个经节，包括咱做伙搁一遍来学习即个信心的即个功课。所以伫今下载我使用即个主题我必须完成你，我必须完成你。所以咧用即个字的时阵哦，即个必须即个必须落尾也透过恩平伊都有找过即个资料我讲到底是爱用即个须，还是用即个一个需要即个须？到底是对一个其实有无共的意思？即个必须，若是迄个即个需要迄个须，迄是讲我想要得到，我要得到即个物件，然后来有即种的即个动机来完成。毋过咱今下载用即个必须的即个须，是因为这是一个责任，是一个责任，我着一定爱完成。毋是讲我平常是无来，是我一定爱来完成。所以也透过伫即个题目的即个顶面，咱念来讲来思考，就是讲，伫我一生的中间，伫咱每一人一生的中间，我想咱每一人拢有每一天拢有应该爱完成的代志。也是讲，伫咱的一生的中间，嘛是有即个必须爱去完成的即个代志。所以伫即顶面，咱也讲透过伫今下载，咱会爱继续来分享时阵，咱也渐渐会讲来思考。有影伫我一生内面，什么是我必须，是我自己想要完成的，还是什么是我即个伫一生上帝所赏赐互咱的即个性命，咱是要来完成上帝所托付互咱的即个责任的即个顶面，互咱透过安尼来思考。所以下面也留言，可能咱会感觉讲，伊最近无选常用即个我即个影片咧做思考，因为咱对旧开始也渐渐对伫即个。伫即个宣道即个顶面，咱也咧思考，就讲用即个新的即个媒体，也互咱会讲来思考，也上帝也互无共即个弟兄们有无共即个恩赐，所以透过伫即个影片的即个顶面，也咧表现一寡即个信仰的即个见证，所以咱也有缘会讲透过安尼咱做来思考，所以咱先来看即个影片，然后牧师哥继续来分享。
遮吼。伫拄则的即个影片咱看这是一个英国的一个即个赛跑的一个选手的 Redmond。伊原本是即英国的一个即400公尺的即纪录的保持人，所以用即个英国人对伫即个选手的伊带着真大的即个五望来讲会当伫即奥运会当讲伫即个运动的即个殿堂即顶面上大的一个荣耀，望会当为着即个英国人会当摕着即个金牌，甚至会当来破纪录。所以拄则咱看见讲，我迄个伫即原本要代表即个即个汉城的即个奥运结果伫要比赛的前2钟，所发现即个身体煞无法度，所以原本安尼准备甲真久，所以无法度的即个过程嘛一定大家来退场。所以伫即顶面伊一直也咧鼓励家己，好安尼4档后，我一定搁要来参加。所以透过5遍的即个手术，真无简单。5遍手术，搁爱透过即个复健，搁透过迄个定心定心起头，就是爱迄个伫家己国内的即个对即个初选迄个即个会真济即个挑战。到落尾4档真正搁来代表因的国家来参加即边的即个奥运的即个比赛。毋过无拄好，咱就是拄则咱所看。伫即个400公尺的即个赛跑，竟然走到迄个剩100外公尺的时阵，伫即个肌腱煞撕裂伤。所以伫即顶面可能真侪人伫迄时阵看，这应该爱退场即个整个的即个故事就安尼结束。毋过咱看见伊无安尼放弃。经过8档的即个时间，伊就是无放弃所以到即个最后的时阵，伊勇敢徛起来。虽讲安尼是真痛，所以毋过伫即顶面咱看伊安尼疼到伫落尾，毋过伫即顶面也看见伊的老爸也对即个座位时走出来作为甲伊来行即个最后的即个一段路。所以伫即顶面，咱看伫即最后伫遐提醒来讲，其实伫咱人生的道路即顶面，其实无所谓没有所谓的快慢，只有就是讲只有啥物只有快慢，没有所谓的胜负。所以所以咱伫圣经内面，咱也看见主耶稣嘛是讲咱伫即个世间上帝伫即个生命世界顶面，嘛无讲即个人伊得着啥物名分，伊得着啥物地位，其实拢毋是记在遮，毋是记在遮。所以你著伫即个路尾，咱看见伫圣经内面是记载啥物？当主耶稣来时阵，当咱甲伊当头对面时阵。主耶稣来当亲像伊所讲的即个比喻共款，面对着伊所邀请的人，然后当伊完成这责任时阵，主耶稣无甲伊讲，哇，你大车业，你偌济得到偌济的即个奖品，也是啥物？毋是，只是甲讲好跟尽忠的路谱。主耶稣只要咱做尽忠的人尔，无一定着爱做到迄个真一个真成功即个真有名的人。所以透过伫即个影片，互咱真正得到真大的即个帮助甲即个鼓励。伫即个美国第26任的即个总统西奥多罗斯福也讲过一句话，伊来讲：以你拥有的资源，在你的位置做你能做的事情。这嘛是一种的一个尽忠。咱免去甲人比较，我上帝所互我的资源，所互我的恩赐，我照着安尼尽忠我来做，毋免看悬看低。毋免去做比较，我尽我的本分，安尼就好。所以其实也有另外一个伫即个网络这嘛是真实的一个故事啦就是讲有一个人伊参加迄个马拉松是大概是40外公里，41点多公里毋过这位选手伊是走半马就是讲走一半因为伊咧走的时阵，伊嘛感觉讲，哇，这腹肚一直动遐加紧，一直动遐加紧，当然讲较歹听就讲真正，伊伫这过程动遐，哇，煞安尼错屎，放即个放屎流出来。毋过伫这顶面，如果若是咱的话如果若是咱家己本身也是看到安尼的时阵，咱就感觉安那，哇，真歹势，就一定安那，
就赶紧走离开即个人群，然后紧去唔忙话会讲紧避开，这是一个真感觉真见效的即个代志。毋过当咱若是赶紧即个即嘛是一个兄弟，伊就讲伊是即个瑞典瑞典的一个嘛是一个长跑的即个选手，叫做米克里克伯，伊伫这2008年，伫这哥德堡所举行的即场即个半程的即马拉松，当伊刚开始打走2公里的时阵，就开始感觉拄则说我巴肚内底脚棍拍若亲像过筋团安尼，所以接下来愈走就愈来愈严重，愈来愈艰苦，所以无法度挡袂牢，所以这屎尿就拢走出来。毋过这个米克伊无放弃，咱来看第一张。可能无真清楚嘛。第一张来看，对裤留过伊的即个大腿，然后靠伫伊的尾啊、伊的骹、伊的下顶遮，毋过伊继续来努力尽忠来完成伊的比赛。甚至最后既然用即个1:9分43秒的成绩，得到100个比赛的即个第21名。所以当结束了，外面记者嘛是真无客气，甲伊问讲：恁若无你着随时停我，来紧来来处理好，迄真歹看呢。毋过伊回答讲：我会抓条时间，因为我若是停一遍我可能真容易，我会停第2遍，我会停第3遍，因为放弃会真做即种的习惯，放弃会真做即种的习惯。我即遍若放弃。后头当我要做另外一项代志的时阵，我嘛想讲无要紧啦，放弃啦，以后佫有机会。所以就讲袂使，我绝对袂使放弃。所以伫这事后，咱关键即个米克伊则来说明伊为虾米坚持，就爱来完成，爱即个整个即行程的即个原因。所以其实若无了解人，当看到即个记者所抛出来的即个文，以及即张相片，所以当时足侪人拢讲伊一个外号叫做变男，但是大便的变变男。迄个要讲哎呀，即个有够见笑啦！迄个身躯遮垃圾啊，佫继续同遐走，毋知影通好避起安尼。毋过即个米克伊无因为安尼就互人拍败，伊继续来训练家己，继续来完成陆续真侪即个所谓的即半程的即马拉松。甚至伊即个过当中，伊也佫共款来参加即场的即个共款的即个比赛，然后伊佫进步，变即个第9名的即个成绩。甚至到伫去年2014年，伫即个哥本哈根的即个半程马拉松即个比赛，伊也得到真好的即个成绩，到伫即个第2名。所以，若是毋知影，无了解伊即个过程，无听过伊分享见证的人，可能也继续讲，当以后看见即个人伫路上看见即个人时阵，可能也永远会停留伫讲，这个人就是变人。即个人真无迄个毋知通好来闪耀，迄个伫人的即个视野的即个顶面。如果若当听过伊见证分享的人，绝对会讲这是上天一种永不放弃的一个人，因为即个米克伊选择继续走，所以这个故事永远等于讲到目前无安尼等于讲这个故事也继续来等于讲这个故事这个故事还没有完，是一个进行式。伫伊的这永远无放弃这顶面，伊知影上帝要互伊继续走，继续来走。所以伫这顶面，咱看见有一段的这个。一句话在讲即使没有人为你鼓掌，也要怎样优雅的谢幕，感谢自己的认真付出。所以这是上帝爱咱尽忠伫我家己的这本分这顶面。所以我也透过伫拄则这个德瑞克伊个Redman，伊家己亲自甲伊的老爸，伊老爸嘛是感觉真毋甘，好啦，莫阁走啊，毋过伊就讲我必须完成它。毋是伊家己想要，伊知这是一个运动员的一个责任，是一个荣誉，所以伊一定来完成这个使命。所以这也详细互咱来思考，我是一位基督徒。伫我的生命内面，有啥物是我爱完成的无？是我家己想要完成，还是讲上帝所爱我来完成的？然后我来完成这个使命。
所以我虽然透过简短的这部分，互咱来思考，我必须要来完成它。所以其实伫咱的这生命内面，咱也是讲伫咱来所读的这圣经圣经内面咱看。 其实真侪的这个也是讲这历世历代的这信徒，真侪拢正为着福音，为着主耶稣，为着信仰来来牺牲因的性命。当然咱看见就是主耶稣，主耶稣伊本身必定是客，咱伊也一直咧强调，一直咧互相提醒。 主耶稣道成肉体来到世间，毋是一个真轻巧的一个代志。为什么？既然伊是上帝，伊会当来选择我到底要出世伫什么所在，毋过愿意来道成肉体，伫即个卑微的即个所在。所以咱看见主耶稣，毋单是伫出世的时阵，伫即个卑微的即个过程，然后当伊开始出来传福音的时阵。 伊嘛无打甲即个政府官员，也是讲即个好野人，同协咧做即个交易，毋是安尼，伊尽伊的本分，来去天父上帝所要来，互伊来完成即个救赎即个计划，所以继续照着即个目标，行入即个十字架的即个道路。如果咱来看见，主要说伊若是放弃的话，面对甚至到伫即个最后的即个互人审判的时阵。 搁互人同遐放喙烂，搁互人同遐用刺皮，迄个来插伊的这头壳，同遐受尽真济这凌辱。其实主耶稣无需要面对这，毋过伊无放弃。伊知伊若无完成这个使命，甚至到伫互人钉伫十字架顶的时阵，嘛互人记起讲，如果你若是上帝，你家己会当完。毋过伊无受着引诱，无受着迄个，伊知讲我必须来完成这个使命。 所以到落尾，咱看主耶稣讲正了，这是主耶稣伊无放弃，伊知影讲我必须来完成伊，我必须来完成伊。咱也看见伫即个初代教会时阵，所选出即七位执事，真有能力的即个担当，是圣神所充满的，也是而且毋但是圣神充满，做代志也是伫即个人品的即个顶面，真侪关系即个顶面，拢是真好的。毋过到落尾，司提反。 伊为着福音安怎样，互石头来定死，互石头来定死，因为伊知我必须来完成伊，这是我的使命，这是我的使命。咱也看见，无论是彼得伫遮个图，咱拢会甲看见。彼得是下面遮倒钉十字架，因为伊感觉伊袂堪钱，袂堪钱，主要所是正定，毋过伊袂使甲主要所共款。所以咱看即个下场，即个使徒，即个下场其实拢真凄惨，连保罗嘛是共款，保罗嘛是共款，甚至咱来看见即历世历代真济的即信徒，为着福音，为着主耶稣，甘愿互人小视，甘愿互即野兽来拆食着落腹，来互人来斩头。伫即点，因为什么着爱需要安尼？ 因会当来求家己的性命，会当苟延残喘。伫即个世间，我继续来过我的生活。这只是一个信仰尔尔，这是一个上帝，是看袂到的上帝。我为什么着爱牺牲我的性命？毋过这人就是知影，主要说为着伊所付出的即个代价，所以因也愿意来跟过主耶稣的脚步。所以因就无看做遮是其中的即个听命，也无看遮遮做伫即个信仰道路即个顶面的即个主动，所以有缘来跟过主耶稣的脚步，所以因若来完成，必须爱完成的一个使命。所以感谢主，咱看见就是过去遮侪即个历代信徒，甚至咱也看见，其实若是讲咱伫今年咱当咱咧纪念即个宣教师安尼宣即个将福音带来到伫台湾安尼咱纪念即个150周年的时阵，其实咱若是搁回想伫即过去即历史，其实马甲国医师伊并毋是第一个。 毋是第一个来透过即个使命要来到伫台湾。其实伫即个伊的进程，大先就成一位，毋过到伫即个菲律宾的即个外海的所在，就拄着即个风台，未到台湾就安尼丧失伫即个海上，来丧失伊的性命。其实若是要纪念的话，咱应该在头前来回溯，我来做的即个宣教师。
因无为着家己的性命，无为着家己的前途，无为着家己这世事的这生活，因愿意为着主的福音，看见伫台湾啊，伫这世界逐角落，搁遮尔侪人搁袂捌认捌主耶稣，所以安尼前赴后继，前赴后继。所以伫这顶面，咱来相信讲，哇，咱台湾的这信徒，台湾人，咱就爱来赶紧来行这个福音的祭。什么是福音的祭？咱嘛爱赶紧起来做这个宣告，这个使命。毋是单伫搁伫教会内面，伫每一礼拜，我大家来听道理，伫遮来伫这顶面，大家守伫教会这内面来听。咱也来做伫这宣告这顶面的这个回应。来做这个回应，也互咱常常将拄则的这个主题，我必须爱完成伊。我到底是爱完成什么？是我这个这个读册毕业啊，我身家我立业啊，我有一栋厝啊，我有一台车，我的生活也过了真舒适啊。这是我必须爱完成的命点啊。也是伫我的一生的这使命内面，我搁有较重要，但是搁较重要的一个使命，我必须来完成伊。所以伫这个希伯来人书第1章第2节，希伯来人书第1章第2节，第1章的这第1节、第2节，伊只有讲上帝伫在早已经托遐个先知用侪方法甲伊做讲，当伫遐个日的路尾，托伊的囝甲咱讲，就是伊所设立做承接万米的护士，也捌对伊来创造遮个世界。所以也透过遮，互咱看，天父上帝差遣伊的囝子耶稣基督来晓悟这以色列百姓，毋望会当恁的心、恁的灵会当来悔改，是遮也来赏赐圣神来互这以色列百姓，互因真正对身体会当来真侪来悔改，会当赶紧来明白上帝的这个旨意。所以咱看见，伫这个使徒行传，伫这初代教会就记载，伫这五旬节的时阵，使徒被互圣神来充满，所以伫迄时阵，地到什么发生什么代志？3000人、5000人，而且犹太人，因接受因来悔改，来接受耶稣基督，来认捌主耶稣基督就是因所听候迄个弥赛亚。毋过到伫现今，咱也看见，目前伫这以色列也侪犹太人因犹原都无法度体会，无法度来明白主耶稣已经来到伫这个世间。所以伫这初代教会时阵，无论是3000人、5000人，我相信也伫这个历史，伫这个使徒因的这个分享、这个见证这顶面，也侪人来改变因的信仰，来归向主耶稣基督。所以咱才看见，因为整个这性命因的这个行动，整个这改变。伫厝内面来背饼来聚会，然后伊面对亲像拄则所讲，这个司提反，当司提反互人临死的时阵，哇，当时受到真大这福音的这压迫。毋过，咱也着看见伫这个圣经内面的这个记载，当因死散的时阵，毋是将这信仰来放弃。毋是着安尼隐名埋姓，毋是讲我着改信其他的这信仰，毋是，反倒这四散的这个所带出来这结果，是将福音带到伫世界的这逐角落，带到伫这世界的逐角落。所以伫这顶面来看，基督的教会才有法度称做伫当对初代教会称做这个世界的光，互千千万万的这灵魂会当出黑暗进入光明。所以也到伫这个主前这主后300多年的时阵，竟然基督教的信仰会当真做伫这罗马帝国的这信仰的算是这个国家的一个信仰的一个中心。所以这是透过侪的这信徒，透过侪的这使徒，因安尼前赴后继，真做这个顺道者，咱来看见伫这顶面，就是侪这信徒无为着这性命这牺牲来，因为安尼着沦咧，就是着这退后。所以若无这过去这信徒，因安尼持守安尼信仰，安尼来将这福音继续来传落去话，咱行去伫台湾，咱嘛可能你有这种的机会，会当来听见福音，会当性命会当来得到救赎。
所以咱看见伊安尼过去的这侪痛苦，伊即个上帝，毋单是用伊的官兵，伫即个过去2000年前，伊怎样来改变整个的即个以色列百姓因的即个信仰即个态度。 也相信即个耶和华上帝，伊的官兵也一直到伫即摆现主时21世纪，伊有缘在掌权，伊有缘在掌权。所以也透过伫即个顶面，是即个所罗巴伦以后讲，伫即个橄榄树的即个橄榄树的即个本基，就是犹太人，甲即个即个野外的即个橄榄树，就是外邦人，做伙要接伫即个树根，就是弥赛亚耶稣基督的内面。 做伙来得到这荣耀上帝名，互咱会讲伫主的即个救赎即个顶面，咱平平会讲来得到即个福气，得到即个上帝个囝儿的即个名分。所以也透过伫拄则咱咧一项即个分享，互咱看见咱也有缘伫这21世纪，当咱清楚咱的信仰，咱洗礼了后，咱也有缘伫每一天爱常常爱来唤起，爱来提醒家己。 我必须爱完成伊，我到底是要完成什么？这个必须是，伊就是一个责任的一个需要，也是我想要来完成我家己的这个计划的这个需要的，也是来完成主要所赏赐互我的这个活命，我要来完成伊所托付互我的这个使命，到底什么是我爱完成的？咱知伫这个。 咱遮看无即个真细即个高低悬低的即个音符，是咱咧看见，当即个音符安尼一粒一粒受安尼互即个作曲者写出来了后，咱看见哇，原本若是即个音符一粒一粒放伫迄个所在，现在无法度来表现什么。 毋过，伊也透过即个作曲者，伊安尼来甲编写一个真水的即个歌曲，哇，咱会感受着，哇，原来一个若亲像无生命的一个物件，毋过当即个作曲者，伊将伊家己的即个生命、即个感动来赋予伫即首诗歌内面的时阵，安尼就完全无共。即个若亲像咱拄则伫吟即个圣诗11首的时阵。 咱咧用圣诗11首，如果若是照着拄则，若是照着这11首即个第一个音如果若无改变，无即个音符，若无即高低起伏的话，就安那上帝之光，我爱称赞，上上而乐出声。若每一首歌，如果若是拢安尼唱，当然，过去即古咧过来可能嘛是有艺术亲像安尼的即时即音乐即时代。毋过咱看见即摆真济即变化伫即个内面。所以当然咱可能讲，咱亲像乌托就是即种音。毋过迄是过音，迄毋是主音。所以伫即个顶面咱看有弯低低，即就所以当迄个拄则牧师唱即个即无弯无低拢同一个音的时阵，可能。 唱到第二节就要开始要困啦，就唱袂落来。毋过当咱若是照着即个作曲者伊所写出来，上帝之光我爱称赞，哇！即种即心对伫心底所的即个感受是完全无共的即感受，无共的即个感动。所以伫即顶面也互咱看见，对伫咱的人生上帝伫咱的人每一个人的即生命即计划内面，嘛是共款有弯低。 可能今日我真欢喜，可能明仔我真忧伤，可能我伫今仔日我迄个我迄个有人迄个送礼物互我，可能明仔我可能迄个交到什么物件，所以伫咱的即个人生的即个内面有弯低，现在有拄着学乐，有拄着真侪即个挫折，毋过拢是上帝的即个疼，会伫上帝即个计划内面，所以伫即个。 伫即个罗马人书第8章28节，罗马人书第8章28节，伫遮有安尼甲咱讲搁咱知万凡事三角来互听上帝人得到利益，就是照伊定着的旨意来受调的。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 所以，愿上帝帮助咱，互咱知影，万凡事拢是伫上帝伫咱的人生的即个计划内面，
日咱来经历，然后一日来经历上帝的带领，一日来学习要安怎样来交托。 互咱当咱面对着即个艰难，还是困苦的时阵，咱来讲呼天唤地，当咱亲像上帝拢完全无去上帝到底你去佗？上帝无搁听我，我即咱亲像要处死的即个性命甲即个肉体，咱亲像拢无人爱，无人要理，无人要关心，毋是上帝永远甲咱同在，咱爱有咱的信心。 爱面对伫即个人生的即个内面，咱看见伫拄则的即个一首歌的即个音符的即个内面，有关加所表现出来，哇是一首真水的一首歌曲。愿上帝帮助咱，当咱面对伫即个即个亲像即个音符低沉的时阵，不要紧，就亲像即个大家王伫即个诗篇73篇所讲，当咱行伫即个死荫山谷的时阵。 毋是大家看见即个死亡尔，是反倒当体会着啥物？主伊用啥物？用伊的腿，用伊的管来保守咱，来灌溉咱，来引带咱头前路上。所以愿上帝加今咱几日伫今下早透过伫即段的即个经节以及即个主题，我必须爱完成伊。 互咱两了后，伫即礼拜中，咱想即个问题就好。咱伫即礼拜中，咱来学习即个功课就好。我来思考，我到底我爱完成什么使命？主耶稣到底是托付我的什么责任？互咱会讲透过伫上帝话内面，咱即日伫上帝话的内面，咱做伙来敲做上帝所托付互咱的即个使命，咱同心来祈祷。之前主，我感谢你透过你话，搁一遍来启造我，搁一遍来坚固我，搁一遍来带出毋茫甲平安甲喜乐。主，愿知，互我也恳求你加强阮几日，互我无受到即个万事的即个负面的即个影响，依靠互阮来活得依靠互阮来离开你，互阮知影你。 伫阮的生命内面，就是要来完成一曲真水、真好听的一首即个音乐一首歌曲所以伫即顶面，阮每一人了解上帝你伫阮每一人的身上所做的即个歌曲是完全无共的所以阮也要来体会，阮也要来面对，阮也要来学习上帝你互阮所要学习的即个信心的功课。感谢你永远无弃杀阮，你也爱阮学习，阮永远。 无放弃伫这你所享受互阮的这个画面，阮会甲为着主，你来做水和好的见证。愿感谢你将这荣耀归伫你的面前，彼得靠主耶稣基督圣名名求，阿门。